咱分好了，别到时候说我给你抢，你一个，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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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个，这不能抢了，来，心生一计，我看你做尖椒了，尖椒哪里？忘了，暗自窃喜。来吃吧。自以为是，最近真贴心，红油都给我放好了。你都做饭了？感觉不对，其实我吃点辣呢，咋有点泡椒的味儿呢？不知道吗？真是辣的啊！我这是微辣的啊，不辣呀，放红油也不辣呀。哎，这么辣呢？你放塑料包了？没，不可能啊！哎，辣死了！坚决不浪费，咬牙也吃没。忽然感觉少了点什么，你自己分的啊？尝哪没了呢？肠呢？那你看哪有？哎，我相信你媳妇儿。那我明明不行，我不辣的她辣，哎呀！感觉不安全，转移。胜券在握。吃饭了，老公。哎，来了。哎，吃辣的。仔细观察，防止上当。吃饭。观察仔细点，免得上你当。你吃哪个？我吃这个。你要卷饼吃的呀？你让我选了。哎。真香。嘿嘿，肉呢？看错了，哪有肉啊？我今天瞅你放的呀。难道我看？搁点汤吧。哎呀，又香了。
吃饭了，媳妇儿。哎，哎呀妈，搁这边呢。哎，吃饭。小咸菜啥的呢？不准备好呢？哎，很少做饭嘛，这不。哎，去，行吧。等我。爱上某人。这个，哎，准备好了再喊人吃饭呢。可能还缺点啥。别动了啊！啥时候换过去的？你又给我放。嗯。